大家好，今天我来教大家安装简约款支架。首先我们看到有这些配件，一根铝管，一个顶部的一个底座，一个底部的一个圆底座，然后我们两个吸头的夹子，一个电源夹，还有我们的螺丝配件。我们第一步先来安装铝管和这个顶部的头，这有个口子，给它对准。第一次安装的时候可能客户会比较紧，我们反过来安装。这两块海绵包装里面会有，然后垫一下下面，给它顶一下，它就进去了。然后我们来安装这个底座，我们先把这个底座翻过来。用我们赠送的这个垫片贴到我们的这个背后，我们贴的均匀一点。好，然后我们来安装这根管子，管子的线槽对准这个口，给它按下去。用我们的螺丝把它固定住，螺丝用这颗螺丝对准孔位。拧螺丝的时候会有点紧，这是正常的，因为这个螺丝是自控螺丝，要拧出螺纹来，这样的设计是为了更加的紧固，一定要拧紧。三颗螺丝都要拧紧。三颗螺丝都要拧紧哦。好，我们支架的部分就安装完成了。我们接下来拿出吸尘器自带的充电底座，这个是 V7、V8 的，然后这个是 V10 的。V10 和 V11一样是两块板子 ，V10 这块板子是透明的 ，V11这块板子是那个灰色的，和这个颜色是一样的，就是 V10 和 V11是两块板子。我们先来安装 V7、V8，我们拿出 V7、V8 的一个充电线，我们把这个充电线穿过我们的这个孔，从背后这个有线槽的地方往前穿过来，穿过来之后，我们这个头穿过这个底座的这个口子这边，给它穿进去。这个头再安装到这个底座上，这个地方。安装进去之后，我们把后面的线捋一下，线卡到这个线槽里面。然后我们找出两颗螺丝，两颗这个长的螺丝，从前面给它穿进去。穿进去之后，对准这两个孔位，安装上去。拿出两个螺帽，再拿出扳手和螺丝刀，顶住，给它拧紧，两颗螺丝都要拧紧。好，我现在把它拆下来，我们安装 V10 和 V11的教程。接下来我们来安装 V10和 V11。V10和 V11都是两块板子 ，V10 这块是透明的 ，V11这块也是灰色的。然后我们先拿出这根线，它的充电线，也是和 V7、V8 一样，穿过这个孔，从后面往前穿过来之后，这个头穿过这个底座这个孔，给它穿过来。穿过来之后，这个充电头把它安装到这个底座上面，然后这个小盖板给它盖上，盖好。盖好之后，我们将线捋到这个线槽里面。捋好之后，我们再拿出它的另一块板，给它合到一起。然后我们再拿出那两颗长螺丝，这两颗螺丝给它从这两个孔位穿过去。之后我们再对准这个底座的这两个孔位，给它穿过去。穿过去之后，我们拿出两颗螺帽，在背后把它固定住。
我们要把它固定住，拿出扳手和螺丝刀。OK， 然后我们将线捋一下，把这两块板子把它合上，然后我们将线捋在这个线槽里面。一直捋到底为止 ，OK。然后我们再拿出支架带的这两个夹子，给它夹到铝管上面，上下都可以夹，左右都可以调整，两个夹子都把它夹上去。然后我们拿出吸尘器的吸头，它这个夹子它上面可以放吸头，它的下面它也可以放，这个也是一样的。然后它充电底座的下面这个地方，它也是可以放吸头的，也是可以放两个吸头。OK， 然后我们再拿出机器，直接放上去就 OK 了。如果长时间充电器不用的话，我们可以拿出这个电源夹，夹在我们的管子上面，然后我们的这个电源头直接放进去就 OK 了，这样整个就安装完成了。